的大地方啊，前面是瀑布区，瀑布下边有鱼嘛。现在天到大这个船网是咱们做的那个朝鲜进口专单式的那个帘子网，这船网是一个半指的网眼，标好都的高度在3米半左右啊，3米半左右的高度。全网的重量一个11斤左右，一个全网用9斤半左右。就大的就用11斤的，如果不是特别大的，就用9斤多的就行啊。咱们喜欢这款撒网的，直接去咱们左下角的小黄车下单，这是28包邮。专那种什么马口啊、川筋啊、柳根啊、老头鱼、鲫鱼、白条都特别好用啊。喜欢的直接去下单，一起就非常值。228包邮，给你保最好的撒网销售收到后拿去了直接可以抓鱼，咱看看这网有没有用啊。有一个双击屏幕啊，666，没鱼的话这个撒了一网，哎有，看有鱼吧？咱这个河里的这小鱼什么的特别好。下面拿的钢筋，喜欢的直接去拍啊！看咱们组这个关注点好看直播。哎呀，多好呀这鱼，纯纯的大肉棍啊！这6根我操他妈，这一咬。来，进来看直播啊！你毛不是肉乎啊？